No more persistent cough。了解更多久咳。寒咳为喉干很痒难忍，引起咳嗽不止数分钟，咳时喉胸紧痛，更甚咳至腹两肋紧痛，呼吸气短，干咳痰难出，或痰白多清晰，夜躺下咳嗽更加严重，或早起咳多。久咳由咳嗽病症反复发作而成，症状为干咳，咳声短促，声音嘶哑，口咽燥前，少痰或痰中带血丝，神疲乏力。西医诊断为敏感咳，无法根治，胸闷气短，引发哮喘，需要使用吸喷雾舒缓，多治数周数月甚至数年，严重时会咳致尿失禁。